前五，两个八拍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，这是前五，整首只跳一次，从第一段开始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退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，这是第一段。再来第二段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。第二段完，再来第三段，点踢后三角，点踢后三角，三步转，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一样在重复的动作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，第三段完再接第一段，第一段完有一个间奏，点踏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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，间奏一跳完之后接第二段、第三段、第一段，然后有一个间奏二，间奏二只有踏并。好，踏并完接第四段，第四段1、2、3、4，恰恰恰，恰恰恰，转方向2、2、3、4，恰恰恰，恰恰恰，3、2、3、4，恰恰恰，恰恰恰，4、2、3、4，恰恰恰，恰恰恰。好，接一个间奏3，间奏3先摇，右边摇2下，1、2，换左边，3、4，然后一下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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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再摇2下。好，这是间奏3，间奏3完之后再跳第一段。第一段完就接结尾2个八拍，结尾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再重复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。好，结尾 OK，停。